所以等于说今年的就是球员的互相信任的这方面是我觉得是做得还蛮好的。其实不管是在场下还是在场外的球员，就是会跟我们就是场内的讲说该怎么打该怎么打，或者是教练也会给我们指示说现在你要怎么出手，然后时间或者是角度都会跟我们讲。然后其实场外的学妹他们其实都会已经也有在专注在球场上跟着我们一起打，然后我觉得他们有问题也会跟我们讲，然后我们就是在场内的也会知道该怎么做，然后这样会比较清楚你这一颗球起来到底要出手之类的。其实现在对我的生活是倒还好，其实我就是过我自己的生活，因为我觉得我觉得球迷对我好是大致好事，但是我要在这说明一件事，就是我有自己的事情要做，不是我没办法每个球迷都是把它做，就是他们定要求什么没办法每个人都做到，所以我可能就是以我自己现在想要做什么为主，因为我不想要影响我的生活或者是我的训练这方法。对，我觉得也很谢谢他们支持我，但是如果我能做的我就会尽量去做，但是我会先不影响我的生活跟训练。